多。其实有的时候，我跟你说，就这样的干豆腐，可能底儿上那2张湿，也有可能底儿上那2张干，没嘴儿。这样这个干就好了。但是太干的的确是不好吃。其实这个是正好的，或者稍稍比它湿一点也好吃，但是再湿多了就不行了。感觉最好。这个感觉最好啊。这感觉最好。那但是有的他就喜欢这种干。肉头的。对，干豆腐还是肉头的好吃，要不然不好吃。完了还能那什么，不当菜好当。你咋整都行，是不是？哪一张啊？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我说刚才让刘希薇把这个伞系上，就是不能系，要2张，要这个呀，要2个，少不少啊？2个5块7，那就5块7毛钱的啊。明哲纯卤水，你要1张是？欢迎你的光临。 4块钱，差8分啊。微信收款3.6元。雷雨伟干啥去了？明哲纯卤水。你刚才买一个了？刚才买俩了，我吃一半了。 微信收款7元。来，我给你放一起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要不然你也是倒一起，是不是？这么拿的好。谢谢美女啊。没事。上一笔。微信收款5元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大姐，把那个手机动动啊，那手机都耷拉脑袋了。啥刮的？刚才碰的。 撤下去吧。没有雨，没有啥，你撤吧。把那伞抬过去吧。微信收款3.5元。我来这块儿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我来的是4块钱的，4块钱一个大豆腐，一个7块5。咋卖的？5块5一袋，杯的呢？杯的3块钱1杯，5块钱俩。要袋的。收款7.5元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微信收款1.5元。明哲纯卤水。大姐，你把那后面那个。微信收款1.5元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谢谢啊。这么放吧，有风啊，风大。来1张干豆。要什么？1张干豆。嗯。微信收款1.5元。明哲纯卤。要成袋成杯的。欢迎你的光临。 4块4。你要成杯的成袋的，1块5。对，1块5。微信收款4.4元。这块要1袋豆浆啊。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微信收款1.5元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我要一个豆浆。来2张。微信收款2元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9块3。还有别的吗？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一家的。一家的。
车。